听到海的声音了，七星潭到了，耶，嗨，嘿嘿，出太阳了，不错，风景很好哎。哇，你看，哎，太阳照到那山上，好美，太阳了，真的是太阳了。好好，你要在那个大石头那边拍照一下，七星潭海平。哦，彩虹嘞，那边有彩虹哎，有没有看到？有。那你帮我看，彩虹啊！你看，拍上对的山。你看，新年第一天就碰到彩虹了，看到彩虹了。松原别馆，哦，这边的松树都是琉球松，哇，这些松树好漂亮哦。这里是日据时代的观测所，可以看到花莲港。门票一半可以抵消费。关在鸟笼里面的金丝雀，好，飞出来了。免费手作，一人做一个，很不贵。哎，新年做昂咕柜不错哦。嗯。对，最后完成品，厉害哦，对呀、啊。金品馆，
天窗好特别呀、啊。好，来这边坐一下吧。没办法。对，坐着看外面，你去看里面。坐着看外面，超好的，对不对？超舒服的。嗯，这个房子就是采光好哦。拜拜哦，来嗨。看，转过来就看海了。哇，这里 view 超好的。哎，坐在这边可以看花莲港，没办法。好，没办法。我把它遮一遮。站。哎，休息一下。不错。宜安庆修院，台湾宗教白纸。守水色，摇满。然后先用一点水去洗你的左手，代表把心里洗心脏洗干净。然后换左手，左手洗右手。没有，要先洗双手，那哪有洗？然后照理说是还要再用右手舀一点水漱口一下，但是你就不用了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完成，有点去逛日本的。庆修院真言宗，而且请勿跨越，是说不能跨到中间那边写字，从旁边走。对，从旁边走了。弘法大师，对啊，四国片路，跟弘法大师合照一下。光明真言百万遍，光明真言百万遍是什么？什么意思？这边说是他们的光明真言是密宗的咒语，哦，他们的修行就是要念一百万遍。一百万遍是什么？他们的咒语。88个。走过这里，你就走过四国遍路了。迷你的。88佛药师圣，药师佛。四国遍路的航程，随着参访游客的增加，旅程顺带同行二人。
吉野风华再现，红宝大师空海开创88处林场，这是现在的四国片路，镇守中央方面守军，容颜威猛，系大日如来的愤怒声。不动明王就是大日如来。买啥？花莲买米，那是去慈善买米啊！哎，你先心想事成啊，想买米这就有米了。对，哎，他这马高香肠看起来，吃一口，怎么样？那外面排这么长的，应该是不错吧？比三法当不知道那个好吃吗？五间屋啊，哪一个好吃？都好吃，都好吃。你不要把它吃完了，你好好吃啊，加到点。今晚今晚要搁买，要排足久啊。要排队排。哦，还有山猪肉。当然。哇，赞了、啊！排那么久，当然再给它点下去。啊，赞赞赞！我们试试看。不错啊。这样是有个啤酒的。啤酒，好吃。好吃啊，山猪肉好吃。加颗马告，嗯，吃酸猪肉可以加一颗马告，赞。要回去依然没有人，超顺畅的。京城武术，不是好不好？我知道，苏阿凯上的京城武术。前面是清水断崖，对啊，那边不是清水断崖在，这底下可以走下去吗？可以啊，在旁边啊。郑伊健在这边，郑伊健在这边，好，先吃郑伊健。哎，赞不？哎 ，Happy 吧。嗨，嗨，小李，小安，小李，为什么要看大年初一在月川吃宝贝，赞吗？超赞，超赞哈！倒杯新酒，新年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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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恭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，赞哪，赞哪，赞哪！哦。这个龟乌鱼子炒饭，乌鱼子炒饭好吃。说什么年夜饭一定要在家里面弄一个圈圈？哦。杰西，你有吃乌鱼子炒饭吗？有。哦、好吃哦。那这个家长拿了一堆想吃的自己。他乌鱼子很多嘞。我们这边怎么跑这么多人来了？啊？有四个人是在隔壁房的，怎么跑到这里来？啊，嘿，隔壁房的小朋友，挥手，口罩拿下，打个招呼。我们这里不用戴口罩，没有叫我啊。你叫阿哥。阿哥。哎。你在干嘛？完美。新年。新年好感觉。顺。顺顺真的。顺。那看出去风景区就出太阳，就哇！你上车就下雨，上车就下雨，对，超赞的。然后要出去的时候又哦，尤其今天早上太阳好美，又有彩虹哦，又有彩虹，对啊，我有拍到彩虹，真的很不错。这个是你自己做的？这个跳跳虎，然后妈妈有帮我画一些，因为怕时间赶不上。然后这个是我
我得到的。哎，好，太棒了。那妹妹呢？你气球你做的吗？不是。那手上那个呢？